空气污染的问题，尤其是 PM2.5 的问题，自从那个财经的穹顶之下之后，大家开始关心。其实呢，过去这八年，我们嘉义县市的这个空气品质一直都很不好。今天是有八个县、九个市同步进行这个空气污染的大游行。今天是6月6号，今天是我们反空污的这个诺曼底大登陆。那为什么是这样子呢？因为从台中以南到屏东，我们的空气年平均值都超过30，也就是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3倍以上。那空气污染，尤其是气旋浮力，它会造成我们全身的发炎，会让我们容易心脏病，容易中风，而且还会得到肺腺癌。那另外呢，有一些研究也说会增加糖尿病的发生率。简单的说，就是让和你龟心菇海掉掉的地方。所以今天我们其实天气非常的好，因为太阳没有很大，虽然看起来阴阴的，可是各位待会游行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看我们四周，其实我们是看得到山的，我们是看得到山，山很漂亮，但是到了冬天，我们的山就不见了。为什么看不到？因为空气污染，那个悬浮力会阻挡这个可见光，让我们的眼睛看不到我们的山。那现在我们嘉义市也第一个成立了这个空污委员会，那我们嘉义市呢也是第一个呢使用这个美国的这个空污企的标准。为什么要用这个标准？就是因为我们发现，如果用政府的标准根本看空气品质，它可以挂绿旗的时候，但是根本看不到山，只有用美国的标准的时候，才能够真的反映我们这边的空气品质，也让我们的民众，让我们市民知道说我们的空气有问题。这样子政府的责任而已，中央政府、地方政府爱合作，这阿里阿无搞，这要全民一起来反空污。哎，争一口气，争一口什么气？新鲜的空气就必须要大家一起来啦，大家一起来。我们嘉义市呢，是现在是用美国的标准，最严格的标准。因为我们这一次的游行的主题是什么？我们游行的主题是空污走，健康来。那空污走，健康来呢？最重要呢有三个诉求。刚刚县长也有讲到，工厂的管理要越来越严格。我们这一次呢，其实要声援我们的好邻居，声援我们的云林县禁烧这个生煤跟石油焦的自治条例。我们希望中央政府呢能够醒过来，看得到我们中南部民众呢没有办法好好的呼吸这样的一个问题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希望嘉义县市，能发展绿能。能够用绿色的大众运输，让整个嘉义县市都变成空气品质清净区。第三个呢，就是我们要减少燃烧这个香啊、金纸放鞭炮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希望呢，大家呢，除了在学校看得到空污旗以外，在家里也看得到空污旗，在咖啡店，在这个故宫南院的商店街也看得到空污旗，让整个县市的人都知道我们要正视这个空气污染的品质。那我们也希望县长，是不是能够让这个嘉义县市呢是一体的，然后能够同步一起来用这个美国的标准。第一首是小孩子唱的，那因为我们知道说小孩子的世界里面，他只有爸爸妈妈、叔叔阿姨，对不对？他也不知道总统，也不知道议员，所以他最能够求救的只有周遭的这些人，所以我们要勇敢的为他们发声。都有清洁空气，就是说，因为我知道这边嘉义很严重，所以呢，空气的话，一年365天没有几天是好天气，所以我就说，意思我们就是要觉醒。都有清洁空气，让我们站出来，勇敢的出声，为我们自己，为我们现在在争一口气。清洁空气，万家传归，为了。
市民大家好。你即马所看到的是一群嘉义市的市民，为着来争取咱的空气、空气品质所徛出来。我今仔日徛伫遮，是因为为着大家空气品质，咱其实空气的污染比咱所想的搁较严重。嘉义市是上大的受害者，因为咱有真侪的境外污染物。就是制造这些 PM2.5 的大的工厂，拢唔是伫嘉义市。你要看卖上大的污染的这个工厂是倒一个工厂，是乐清。PM2.5 最大的制造来源是六轻，是台塑六轻，是台中火力发电厂。所以咱今仔日站出来，是要要求政府、中央政府，吼、哦，甲大家讲，哦，千万不可，吼、哦，咱爱予这个乐清的减少它的污染，我们要禁烧焦油跟煤炭，哎，我们希望，哦，中央政府真的很认真的去在意这件事情。唔通为着一个财团牺牲所有人的健康，我伫遮嘛爱要求，拜托，恳求所有的嘉义市的市民，咱都要好好来顾咱的品质，咱的空气的品质。往后排队哈，你真的往后排队，我们大家整队一下。那棒球场的后面，大家有没有看到山？有。好，请大家记得，空气品质良好的时候，健康空气的时候，应该是可以看得到山。好，我们的山哈，有前面的山跟后面的山，大家有没有看到哈？请大家看嘉义公园的方向哈。那看一下你的手机，知道现在 PM2.5 浓度是零哈。那 PM2.5 浓度是零的时候，就是应该像这样子哈。那到了秋天，到了冬天的时候，可能山就看不见了。好，到了秋天到冬天可能山就看不见，所以请大家每天都可以练习看我们嘉义，我们嘉义有很美的山。好，我们每天练习看山，我们就知道空气好不好。就跟刚刚排队的队形是一样的，跟大家一样的队形。不过现在要麻烦各位小朋友做一件事情，大家往后转，往后转，请面向我，谢谢。那我想呢，其实最后觉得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很大的意义哦，因为嘉义市我们都知道是民主的圣地，我们也希望嘉义市能够成为反空污的圣地。那我觉得反空污呢，其实也是一个反威权的，因为过去空气不是我们可以决定的，但是呢，今天大家站出来。空气污染的解决其实是全民的参与一起来改变的，所以我们说反空污其实就是反威权。我们希望嘉义市能够不只是民主胜利，也是反空污的胜利。再次的谢谢大家，谢谢。